上回说到，何村的老搭档牛鬼丸的帮助下，找到了当年藏到的地洞。这一下，反叛军的武器问题也得到解决了。小紫劝索隆不要再找秋水了，并承诺送他一把更牛逼的刀，名刀炎魔。当年光月御前就是用这把刀砍伤了凯多，是唯一一把对凯多造成伤害的传说之刀。距离火鸡之夜前往决战之地讨伐鬼之岛还有7天，因为何松当年的积累以及这些年牛鬼丸的辛勤打劫，武士们得到了大量的刀剑。小紫答应送给索隆炎魔，何松一听立即跳出来反对，怎么可以将御田大人的遗物送给一个陌生人呢？小紫告诉索隆，家父光月御前是双刀流武士，被大蛇处刑前，他将自己的2把刀分别托付给了陶之助和自己。兄长陶之助的刀名为天羽羽斩，自己的则是炎魔，每一把都是曾经闻名和之国的名将所锻造的正统名刀。龙马被称为和之国刀神，他的秋水对和之国来说有着重要的意义，是一把被盗了会让整个和之国陷入悲伤的神器。小紫认真地看着索隆说道，我不知道你是如何得到秋水的，但是请将秋水供奉在这个国家吧。索隆装作认真地考虑了一下，其实心里已经开心死了。他点点头表示同意。我和龙马虽然是打过一场的交情，虽然只是尸体，秋水我同意还给你们，不过要带我去龙马的坟墓上祭奠一下。何松和小紫听得一头雾水，这小子脑子有问题吧？龙马可能比他爹岁数都大，死了多少年了，这小子怎么会妄想和龙马打过一场？花之都将囚犯们拉出来公开羞辱，这种行为被称为囚犯橱窗。罗刹人的监狱就是这样一种将犯人关在大街上的牢狱里公开羞辱的地方。即便老康瞒住敌人，拼上自己的生命保住了作战计划，但是这里的囚犯们依然没有被释放。罗刹之监狱内部，原本被霍金斯和德雷克囚禁起来一顿拷问的罗，此时居然反杀了霍金斯，用能力将霍金斯直接切成了一段一段的。霍大仙终于跳不起来了，老老实实的躺在地上，一点不敢嚣张。我问你，你和基德、阿普结成的海贼同盟到底是怎么回事？霍金斯抬起眼睛看着罗，轻声说道，我们被陷害了，阿普那个货本来就是凯多的人，我们团和基德一伙通通被阿普给算计了。当时凯多有意拉拢霍金斯和基德入伙，霍大仙给自己算了一卦，在那种情况下自己战斗的胜率是0%，逃走成功率是0%。霍金斯为了保命只得投靠凯多，基德和基拉2个好战分子不服不忿，直接和凯多干了起来。结果当然可想而知，基德和基拉与路飞一样被凯多一棒子锤进了兔井。但凯多对这种人一般不会痛下杀手，一来是尾田不允许，二来是凯多比较惜才，自己要建立最强海贼团，就要广纳天下贤士，比起杀死他们，凯多更喜欢让他们心灵受挫，成为自己的部下。霍金斯看着罗，认真的说，我不认为基德那种人会屈服，可怜的是基德的伙伴们，为了救出船长被大蛇尽情的使唤。四皇是与我们不同的生物，常识对他们不适用。你和草帽的同盟很顺利吗？怎么样，改变想法了吗？霍金斯少见的露出阴冷的笑容，罗一刀砍了上去。收拾完霍金斯，罗打开牢房门走了出去，对一直守在外面的一个黑影说道，如果让我逃走是你的阴谋，那我就将计就计了。不用猜也能知道这个人是谁，就是凌空6子之一的德雷克。刚刚他还和霍金斯一起暴力拷问罗，接着他就帮助罗挣脱了海楼石手铐，反杀霍金斯。至于德雷克为什么要帮助罗，我们之后再来揭晓。兔井囚犯采石场，路飞正进行留营集训，冰五郎坐在一边化身教练，一边指导路飞，一边给他加油鼓劲儿。把眼前的障碍当成是凯多的皮肤，想想你是怎么败北的，蛮力对凯多根本没用。路飞一听来了劲儿，力量加强多少不知道，反正吼声是加强了。众所周知，路飞的输出主要是靠吼。此时距离鬼之岛的大战还有5天，娜美拿着老康临死前留下的寓意画找到警卫们，警卫们一看就明白了，立即向各乡反叛军的首领传达了这一消息。蛇的腹部加上2条线，外人看不出门道，但是和之国的这些武士一看就明白了其中的意思。大家都纷纷感叹，不愧是康家大人，想得十分周全。警卫们告诉娜美，这个暗号必须是熟悉和之国各个港口名字的人才能明白寓意。和之国的港口名字都像动物，蛇代表任武港，一开始用蛇的图案表示决战那天的集合地在任武港，给蛇的腹部加上2个点儿，就可以看成是给蛇加上了腿，蛇长了腿就成了蜥蜴，蜥蜴表示和之国的长营港。因此老康留下的这个寓意画的意思就是集合地点由任务港改变到兔井的长营港。老康早已看穿了一切，在生命最后一刻为反叛军计划好了退路。目前反叛军要人有人，要武器有武器，也有了周密的计划，一切都准备就绪，只等着2个人按时到位了。
一个就是被称为赤脚九侠最强的传次郎，还有远在海外的猫腹蛇老大。只要这2个人就位，赤脚九侠就全员集合完毕了。警卫们眉头一皱，严肃地说道：“那么现在就开始作战会议吧，我们一定要拿下凯多和大石的项上人头，为已故的玉田大人一雪遗憾。”何松赶到便利村与警卫们等人会合，将志和大人依然健在的消息告知给了各位。大家听后都很激动，不过小紫特别交代何松，在决战之前暂时不会和众人见面，感情用事是大忌，不能因为自己而影响了整个决战。陶之助听到自己的妹妹还活着，很是安慰。回想自己和妹妹从小在一起成长，那开心的一幕幕，除了被妹妹飞踢，好像也回忆不出来其他的事情了。和妹妹的童年好像也不怎么开心。索隆提醒道：“不要沉浸在过去了，人家可是比你大了整整18岁，18岁的飞踢，自己如果被踢这么一脚，真的就如大家所愿，提前领盒饭了。”陶之助一哆嗦，想都不敢想。飞车拿出一个精致的箱子，打断了众人。经过何松点头同意，飞车缓缓将箱子打开，里面有2把武士刀，正是关于玉田留下的2把爱刀。一把是号称可以展开天空的天宇羽斩，由断刀匠飞车亲手制造；另一把是可以展开地狱底层的阎罗，就是他曾经砍伤了凯多。这2把刀和秋水一样，都是位列大快刀21弓之中。小菊走上前，将路飞之前抢走的2代鬼彻也还给了飞车，这是飞车的收藏品，据说出自他的师傅之手。索隆扬了扬眉毛，阎魔、天宇羽斩、2代鬼彻，一天之中见识了这么多的名刀，这可真是人生中最美好的时刻了。飞车将阎魔交给索隆，这把刀是你的了。我丑话说在前头，从古至今唯有关于玉田一人驯服了阎魔。警卫们在一边嘀咕道：“索隆阁下，在下好心提醒一句，如果是我是不会收下这把刀的。”索隆严肃地接过阎魔，脱掉上衣，露出结实的肌肉，接着他拔出阎魔，向一棵大树走过去。但是索隆并没有急着挥刀，他举起阎魔，仔细端详一番。突然，刀身爆发出强大的鬼气，索隆的手臂一下子被阎魔吸住，接着像是被操控一般，使出武装色霸气。索隆借力向一棵大树甩出刀锋，刀锋飞过去，直接将悬崖展开。这还没完，索隆突然手臂吃痛，低头一看，自己的手臂变得和竹竿一样细长。阎魔这个刀正在吸收索隆手臂上的力量和霸气。索隆大吼一声，手臂一用力，恢复了原样。飞车表示见怪不怪，这就是阎魔，会擅自释放持刀者的流音，砍掉超出预计的部分。如果是一般的武士，你现在大概已经被吸干倒下了。不行的话就说一声，我给你换其他的刀。索隆表示瞧不起谁呢，老子就要这把刀，够劲儿，有挑战性。罗宾通过自己这些天来打探的消息，确认百出海贼团大概有2万兵力，大使将军约有1万兵力，也就是说火鸡之夜那天鬼之岛大概会聚集3万左右的敌方战斗力。与之相比的，警卫们这边目前召集了的反叛军人数大约在4000，就算不是全面战争，敌人的数量上还是有压倒性的优势。陶之助想起来之前索隆曾教给他的那句口号舍明志，索隆告诉他是鼓舞士气的，但是小菊却告诉他不要再说。陶之助心中好奇，向索隆提出疑问。索隆平静地说道：“这是我从以前村里的一个老爷子那里学来的，我自己也没有说过。”这时乔巴载着路飞和小玉赶回简陋村，与大部队人马会合。不多时，警卫们就接到各乡老大的电话，各个乡一共追加了200名反叛者，这可是个振奋人心的好消息。警卫们突然收起笑容，低声说道：“罗阁下那边还没有消息。”小冉回过头，不爽地说道：“他不来也没关系吧？”小冉还在为之前和罗吵架的事情心怀愤恨，但是他没有想过，如果没有罗和路飞一伙，就算警卫们召集了10万人，到了鬼之岛也只是凯多一棒子的事情，一帮乌合之众成不了大器。警卫们通知各乡的老大，开始约定的港口聚集。为了减小目标，警卫们这边也分开几波相继出发。警卫们告别了路飞与何松等人，首先踏上了前往长营港的旅程。路飞阁下，我们港口见。赤鞘7人加上小冉和陶之助，一共9人，踏上了犹如冬霜般酷伟的大地。太阳高悬，光辉万丈，时间已经过去了20年。为了一雪诸君的遗憾，9人的身影向着黎明之地一步步迈进。索隆在竹林里与阎魔刀进行磨合训练，不知不觉，阎魔已经不再吸收索隆身上的力量了。断刀匠飞车一眼就看出索隆不是一般的剑士。有趣的是，索隆手中的3代鬼彻正是出自飞车之手。他看出3代鬼彻的样子和之前有所不同，看出来是索隆强大的力量将这3把刀给征服的结果。飞车问道：“从日和大人那里得到的阎魔是不是意外的顺手？不知是何种奇妙的缘分，你所拥有的河道一文字和这把阎魔出自同一个断刀匠之手，名将双月耕三郎。50多年前，这个国家非法出国的男人日和大人肯将父亲的遗物赠送于你，想必也是发现了这个事情。”索隆听后惊讶地睁大单只眼，
不仅是因为他惊讶于河道一文字和研磨是同一个人制造的，更让他惊讶的是他的师傅的名字正是庚四郎。这里需要划重点，考试是要考的。索隆的身世背景与和志国的关系越来越近。飞车认真的说道：“研磨还没有成为黑刀，能不能提升就全靠你了。”索隆说道：“你可别叭叭了，说了这么多，是不是该把二代鬼车给我了？”花之都大蛇城，大蛇收到了先人传来的情报，光月日和还活着，而且反叛军将集合地点从任务港改到了长鹰港。大蛇露出阴险猥琐的笑容，有间谍潜伏在监狱门那边，就是方便。海贼王无间道开始上演，路飞已经练就了流鹰，草帽团的其他成员也在为即将到来的大战加紧准备。终于要迎来火炬之日了，东洋世界命运的战争即将开始。和之国的瀑布之下，阿普外出归来，瀑布突然从中间劈开，阿普一伙人顺利进入瀑布之中。其实进入和之国的方式有2种，一种就是用鲤鱼拉船，赌上性命从瀑布上攀登和之国，还有一种方式是劈开瀑布，由瀑布后面的密道进入和之国。不过这里是员工通道，外人止步，一般人都不知道，就连号称情报收集能力最强的大马海贼团都不知道这条员工通道，可见其秘密程度。瀑布的尽头是和之国的前港，在那里有机械吊篮将内部员工或者货物拉上去，出口就是和之国的白武乡。DJ 阿普特意赶在鬼之岛的宴会之前回来，他作为凯多旗下最重要的音乐人，宴会当天必须要上场进行表演。随阿普进入和之国的还有一大群巨型黑影，宛如巨人一般，他们是凯多海贼团的秘密武器，人称蛮霸者，看着吓人，但其实一无是处。鬼之岛前几集还刀剑相向的凯多和大妈突然和解，坐下来把酒言欢。果然一山不能容二虎，除非一公一母。二人很可能是打架打出了感情，也可能是想起了当年的情感纠葛，突然就和解了。凯多喝红了脸，和大妈二人勾肩搭背。听好了，从今天开始，我们百兽海贼团和大妈海贼团正式结成同盟，先一起联手拿下这个世界，之后再互相进行搏杀吧。我是先锋君，咱们下期见。